您的意思是说，有组织在帮助他们？那不是重庆，就应该是延安了。不管哪方面，都不好对付。幸亏日本的皇军把澳门周围都围起来了，这帮人应该也跑不了。特务队一定会扩大搜索范围，全力以赴的。还有，英国领事馆那边，我们也派了专业的人员，把电话都24小时的监听起来了。但是英国鬼佬把电话线全部都掐断了。这是还在打来澳门的政府给领事馆打电话自投罗网。您说的是？继续守株待兔，不怕他们不冒头。现在有个任务更加重要，我要你亲自带队，马上出趟差。出差？去哪儿？中山。哎，楼上给钱呀？来给你老板。看看，给我来点。新的这张票啊，20号过来取。干什么？我去，快点！各位父老乡亲，我是中山县县长赵鼎华。现在我宣布，即日起，中山米市封市。凭什么呀，大爷？全县暂停一切粮食交易，所有的米商库存全部上交到县里，由这位黄光杰黄队长负责报销。我们不服。这样，我们怎么做呀？赵县长，你在你们县里也没有微信呐？你说两句。都给我听清了！中山的米，我黄公杰包了。所有来买米的，都麻利的给我滚蛋！所有卖米的店铺，现在赶紧过来登记。可以？凭什么呀？凭什么封市？赵县长，中山米市办得好好的，县里面凭什么封市？大家说是不是？是不是啊？我来回答你的问题。还有没听清楚的吗？ Desde que anunciamos a aceitação de refugiados, os japoneses, sob pretexto de evacuar civis de Hong Kong, não pararam de enviar barcos carregados de pessoas para Macau. Sem saída. Simultaneamente, impuseram controle no posto fronteiriço de Portas do Cerco. Em apenas 2 semanas, a população de Macau já ultrapassou 450 mil pessoas, o triplo do período pré-guerra. Bem, e como estão os mantimentos? Estoques de arroz em Macau já eram inferiores a 5.000 sacos. E agora estão praticamente esgotados. Com o bloqueio japonês em Porto Seco, nenhum grão de cereal consegue entrar a partir de Zhongshan, onde o preço do arroz subiu de 4 para 1 pataca, aumento de 50%. Se não agirmos, haverá morte por fome. O carregamento de arroz do Vietnã não devia ter chegado ontem. Aconteceu o quê? Excelência, o navio com o arroz foi interceptado por uma fragata japonesa.回来啦！这么冷的天，怎么不穿外套啊？我帮你拿过来吧。不用了，你去帮我看看粥煮好了没？粥？哪儿来的米啊？澳门啊，也冷不了2天了，我就拿衣服换了米。反正我也不冷，没事的。你把外套当了？哎，阿贤，你去哪儿啊？要当也是当我这件戏服，把你的赎回来。不行，你是要在外面跑的人，没有一件像样的衣裳，怎么撑场面呀？都到什么时候了，还撑什么场面啊？那也不行。
不是要找工作吗？没有西装怎么找工作呀？哎呀，没事儿的啊，放心，我不冷。嗯。没事儿啊。我来帮你。一会儿就能吃饭了，大家都不用饿着了。宋德阁下，这个是天大的误会啊！就海军报告，强奸澳门运粮船的是该死的海盗，可不是我们大日本海军啊！胡说八道！运粮船遭遇抢劫时发挥的无线电力根本就没提过什么海盗，只说发现你们日本海军拦截我方事后救援时，也只看到事发海域停满了你们日本的军舰。如此的证据确凿，你现在还想要狡辩是吗？也是这样啊。我大日本海军当时发现海盗正在追剿，运粮船看到我方军舰出现，自然不足为奇。记录事后，海盗抢走了你们的船跑了，我们没追上，所以只剩我们的军舰了。你简直是胡说八道！你说的这一切根本不是事实。阁下不肯信，那我也没有办法。来了。乔小姐，洛白博士。哟，你这是在干什么？不好意思，我想熬点粥，但是这个炉子我不大会用。哎呀，乔小姐，你这手是拉小提琴的手，怎么能干这种粗活呢？你烫到了怎么办呀？外面的饭菜太贵了，我心想着说自己做嘛，这样可以节省一点。你这是何苦呢？啊，如果你需要的话，我这儿……我不需要，谢谢洛白博士，我不能拿您的钱。还有那些东西，麻烦您带回去，下次不要带来了，不然我不会给你开门的。嗯，好。我帮你。谢谢。还有啊，我得再多提醒一下，接下来澳门最好暂时中断一切海运贸易，因为帝国海军为了让海盗集团无所遁形，在彻底清除海盗之前，将扣押所有往来嫌疑船只。你们这么做是要彻底困死澳门。看你说的，什么叫困死澳门？消灭海盗，对澳门也是功在千秋的大好事啊！阁下，为何不把眼光放长远些啊？好吧，我还有个问题。林丁阳，你说有海盗的出没，那在中山总不应该有吧？中山聞いてないな。いえ、聞いていない。那倒没听说。那么，既然中山没有海盗，你们为什么又关闭了拱北口岸，不许中山的粮食进入澳门？这件事，我可以向阁下解释。中山县暂停粮食贸易，纯属南京王政府为及时采取的措施，与我们日方绝无关系。澳门现在可是有差不多40万人口，甚至超过了40万。你们这样封死澳门，是要逼死多少的人？你们怎么能无视这么多人的生命，看着他们就这样的死？宋德阁下，对于澳门目前面临的困境，我大日本帝国深感同情。同样，帝国自始至终都盼望与澳门睦邻友好。一来之前啊，我们就刚好拟定了一份合作计划。
原本要算正总督府，既然阁下亲自来了，不妨现在就看看吧。也怪我没有用啊，光是打听到了汇丰银行的管理人员关在了战俘营，但是其他具体的情况就不知道了。但是呢，你也不用太担心。乔先生呢，毕竟是会计师，日本人也应该不会太为难他的。现在这个情况，打听到他们的消息是会非常困难。辛苦了。没事。还有啊，我上次也说过了，我的八重天真的是缺一个小提琴手。如果你肯屈尊的话，那待遇方面是绝对没有问题的。我知道你不愿意接受我的帮助，我理解，我也尊重。但是，你用小提琴来谋生，这总是自食其力的吧？谢谢您的邀请，您的好意我是明白的。我会认真考虑您的建议。好。即日起，澳门所有的粮行米铺一律禁止囤积居奇。各粮商库存粮食的70%上缴总商会，用于设立施粥点，统一赈济饥民。库存粮食具体的清查收缴工作，由总商会执理马万奇会同经济总局共同执行。政府凭什么收掉我们的货？就算要赈灾，交70%也太过分了。诸位，诸位，当此时局，政府和总商会也是迫不得已呀。人命关天，为了让澳门人都能活下去，只能请大家同舟共济呀。各位，我恒丰裕也经营粮食生意，我先在此表个态。第一，恒丰裕所有库存粮食一粒不留，全部上缴用于赈灾。第二，在座所有粮行上缴的粮食，一律算我恒丰裕借的，由我马万奇负责打欠条、立字据。一旦度过此次饥荒，由恒丰裕负责将这些粮食如数偿还。有把我们现在给抽一起开个代表，让他上行也正在协作，可以吧？对不对？好，我知道了。白仙，真就找不到了。别说像样的酒店，就连一般的旅馆我都问过了，就是打听不到那位何老板的消息。听大哥说过，何老板在澳门没有房子，不住宾馆和酒店，能住哪儿？或许何老板一家租了房子呢，要不我再从条件好点、最近租出去的房子去打听。这澳门一下子涌进来几10万人，这租房子的人肯定也是数不清的。带海捞真的，我觉得不太现实。七哥，我知道何先生对你有恩，不管怎么样，我们都得找到他。这件事我会多想办法的。好，辛苦你了。白仙，天气冷，注意保暖。
别太担心了啊。街上已经贴告示了，总商会说要开始施粥，男明里女人、老人、孩子，每人每天都可以免费领1碗。然后我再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洗衣服的活儿，日子总能撑下去的。养家糊口本来就是我这个男人的责任，现在去弄的。没关系。和弦，和弦，船上有叫和弦的吗？我就是。喏，你的信。我的信。嗯，您这地方可真难找。就不能换一家？非得是联昌公司？只有联昌公司才是澳门政府的所属的最大的物质贸易公司，这能代表澳门政府的合作诚意吗？啊，你看啊，联昌公司呢是总商会和政府合股成立的，政府啊只占4成，总商会反而占6成，而且一直是由高会长他们华商负责经营的。联昌公司呢还负责澳门在中国内地的物资采购，这贸然改变控股权，肯定会直接影响澳门的民生供应的。皇军的封锁下，靠总商会那帮华商，又能给澳门提供什么生活物资？要不斋藤先生，您参股，与华商共同经营，哎，这总可以了吧？以我们日方的实力，有这个必要吗？要么总商会那帮华商完全退出董事会，联昌转由地方控股同协斋藤先生担任董事长，不然的话，这个事情就没有再谈的必要了。可是人家总商会毕竟占了6成股份，你平白把人家踢出去，不合适。6成股份怎么了？联昌是澳门政府的下属公司，政府对联昌的董事会的组成具有决定权，不是吗？如果政府真的把联昌的控股权交给斋藤先生，福江领事，您能保证日本军方解除对澳门的封锁吗？我想我能把现在的自由向这机关长以及我们的司令部传达澳门的歉意。只要我方取得联昌的控制权，我们将负责所有的官员及其家属的生活物资。我将保证所有的供应，包括你的八重殿。皇军负责期间，这么多客人，还得山珍海味、大鱼大肉。罗排局长利润再高，肯定也愁坏了吧？来，董事长，今天的2个面试人选是我们在所有报名者里边反复精选出来的，这是他们的出师试卷以及简历，请您过目。哎，骆百警长，你怎么来了？高会长，今天不光是我来，还有政府方面所有的董事，以及政府刚刚认定联昌公司新董事成员。不好意思啊，公司临时召开董事会，面试推迟了，现在是等会儿。好。哎，你不是贤哥，我何鸿燊啊。对对对，何鸿燊，港大那个学生。这么说，通过出事的就是我们俩。没想到这么巧。你这是？不怕贤哥笑话，我自从来了澳门，我就一直接住在远方亲戚家里。寄人篱下的日子已经过够了。前2天我刚搬出来，已经凑合在街边过了2宿，所以来面试只好随身带着铺盖去。这么说，你也挺不容易的。贤哥，今天可是公平竞争，你可不能因为这个让着我。
我来的时候都打听过了，联昌的好几个员工都在说，另一个入围的比我经验丰富、资历深、能力还特别强，是今天面试推荐的首选。我只是个备选。行，那我们就公平竞争。不过论起来，我这个小学毕业的，十有八九比不过你这个正牌港大的。股权变更需要董事会全体表决同意。日本商会突然入股，而且一来就要掌握联昌的控股权，政府这是什么意思？哎呀，高会长，政府的困境你也清楚，政府也是没有办法。为了整个澳门的生存啊，那是综合考量之下才不得不做出这样的决定。话说回来，日方入股联昌公司，也是壮大联昌的实力嘛。哎呀，做生意嘛，大家合作，共同经营。也就是说，他们日本人进入董事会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了。股份比例大家可以再商量，但是由斋藤先生担任董事长这事儿，政府已经认可了。既然如此，那也没什么好商量啊。我们总商会全体华人董事，现在就退出联昌。会长。对了，贤哥的祖籍是哪里啊？广东番禺。我广东宝安啊。啊？您是看我长相不像是吧？实话说，我曾祖父是荷兰犹太人，所以我是混血。不过我的家族几代一直自认是中国人，随曾祖母以宝安为祖籍。哦，原来是这样啊。秦乡里，你们这是？抱歉啊，我已经不是联昌的乡里了，你们的面试事宜也不归我安排了。怎么这么突然？发生什么事了？新的董事会正在接手工作，至于你们还需不需要面试，就等他们的安排吧。我是联昌公司新任乡里马上次郎，二位是来参加面试的吧？斋藤董事长将主持今天的面试，请问哪位是何贤先生？我就是。今天我来。失礼します。哦。这位就是公司新任董事长斋藤先生，这位是何贤先生。你好，何先生。你好。您请坐，请坐。我刚才看了您的简历和初试答卷，何先生，你的商业经验如此丰富，对澳门的贸易发展又有详尽的了解和广阔的视野，可以说，真是我们联昌急需的人才。过奖了，我能先问个问题吗？什么问题？联昌今天好像发生了很大的变动，我能先冒昧的问一下情况吗？哦，是有点变动。就在刚刚，经澳门政府认可，联昌的董事会刚刚改组，由我们日方全面接管了。不过您放心，公司之前承诺的一切招聘条件，包括职位待遇，都不会有任何改变的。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了。那我们就开始面试啊。乌沙锡矿，朱宗桐油。我记得联昌一直都是做澳门与内地之间生活物资贸易的，怎么突然关心起来这些特殊物资的收购了？这是我们公司新的开发目标。何先生，你在广东、香港做了那么多年生意，凭您积攒的商业人脉，
要找到乌沙、通油这些货源，肯定易如反掌。这么说吧，只要您做好一件事，找到这些公司需要的货源，为公司长期收购，有多少，连长就收多少，价格不是问题。抱歉，我对你说的这些货源一无所知，更买不来那些物资。何先生，你是不是嫌做这个商业秘书太屈才了？那这样吧，只要你能替公司寻找到这些货源，我现在就提升一位采购部经理，全权负责中国的特产采购，工资翻倍，年底领家分红，这总可以了吧？抱歉，我说了做不到就是做不到，这场面试我退出。翔哥，洪深，连昌这份工作我不适合，我先走了。翔哥，到底怎么了？没什么，找工作嘛，人各有志，你自己选吧。何鸿燊，到你了。啊，我们做炮仗呢，贾干新妹都学了一天了。澳门啊，也冷不了2天了，我就拿衣服换了你，反正我也不冷，没事的。招工啊！工钱1人半斤米，码头卸货要人，来报名了。这好，这一边你上来。好，你可以，你上来。来，我来。你不行，年纪大，你可以，差不多了。行了。啊，然后还有谁啊？还有谁可以？谁第几了？阿贤，启文，那我先走了。不是要去工作吗？怎么不穿西装啊？哦，连昌的公司规定，入职第1个月都算见习，要从跑街送货开始。怎么办啊？你要辛苦了。没事儿，见习期间公司还包吃，每天都能领人半斤的粮。对现在的澳门来说，领到粮比什么都强。那我先走了。今天的货不多啊，只要10个人，报名的举手。有。我可以。都给下了。你的，点点。我可跟你说啊，下次别再涨价了。你总不能我进一回你涨一回价吧？我再涨价能米价涨得快吗？海上让日本仔封锁了，酒怎么运来的？拿命运来的。我不涨价和他们一样了。这是你的，小心烫啊！哎，今天已经没有了，明天再来。没有了，明天再来吧。澳门的力量
实在是太薄弱，整个商界掏空家底，还是杯水车薪。单凭澳门商界实力确实不够，我们或许可以考虑香港商界。香港，没错，香港商界的底子路子比澳门强太多了。现在香港商界有这么多人逃来了澳门，澳门也是他们的家，他们同样也要面对澳门的困境，何不把他们也动员起来？与我们澳门商界一道，群策群力，共同想办法应对这场饥荒。俗话不是说了吗？众人拾柴火焰高，说不定啊，能找到别的路子呢。20块，20块。这个胸针，这是我家祖传的，上面镶的可是绿松石啊。这位太太，实话跟您说吧，就算镶钻石，现在在澳门也不稀罕。你到底卖不卖？我卖。我跟你说，日本人抓的是他们，不是你。你不说离他们远点，天天为了他们在街上晃，怎么想日本人一锅端？那你想让我怎么办？像你一样，只管自己活命。我告诉你，眼下在澳门，你能留住这条命，就是你的造化。我要不是看你是个女人，我才懒得劝你。啊，说好了，这钱只借给你啊！你要是抹不下面子，我可以帮你把他们轰走。哪有4个大男人赖一个女人的道理？不用了，谢谢。哎，我帮你呢。钟叔，哎，马老板，三爷呢？三爷在里边等着你呢，这边请。好，来。哎，都下车，下来，下来，快点！你们都看着啊，前面那2条船，把船上的粮食全部搬到这2辆车上，5个人1条船，工钱1人半斤米，干完就发。都听明白了没有？听明白了。开工！好。快点啊！怎么了，先生？别提了。过中山封锁线的时候，被鬼子截了胡，2死1伤。我说你啊，替我运点酒就算了，这个档口去中山运粮，小心你有命赚钱没命花。哎，你知道这2艘船是替谁运的吗？谁啊？腾风裕的马老板，人家买的每一粒粮，都是给澳门赈灾食粮用的。三爷，真就不能再多运些粮食来了？全澳门几10万张嘴，就这2小船米，还不够给难民13天粥的。三爷，无论如何您想想办法，价格您随便开，我绝不还价。要只是钱的事啊，我也不用你开这个口了。你坐。
你知道运这些米来澳门，我大好帮冒了多大的风险，流了多少血啊！所以这个买卖啊，我大好帮也只能到此为止了。哎，帮帮手，对，帮帮手啊！哎，慢点啊，行不行？可以。哎，你们车上摆整齐点。其实过了这段时间啊，注意脚下，应该都会好的，但是还是得小心。哎，没办法。哎，小心一点。哦，那不是那个何贤，他怎么会在你们这儿看货？帮把手啊！喂，这不是何大老板吗？何老板，这2艘船是我们大豪帮的。你看你是打道回府，还是留下来接着干？你要是一个人，全部干完，5个人的工钱都是你拿。我干。成哥，这人之前真的是银号的老板啊！哎呀，如今这澳门，为了一口吃的，把人都逼到什么份上？三哥，我回来了。阿忠啊，怎么让马老板等这么久？哎，是紫霞跟个人斗上气儿了，非要让个苦力一个人卸完1船粮食。咱们这趟运送粮食损失了不少弟兄，这紫霞就把气儿全撒在他头上了，马上就卸完了。既然如此，三爷，我就不耽搁了。如果有其他门路能运来粮食，一定要告诉我，任何代价我都愿意付。马老板啊，有句话我一直想问你，您请说。就是现在全澳门啊有几十万的基民，也就是讲啊有几十万张等饭吃的嘴，你是靠什么撑到今天的？是啊。说实话，我也不是非要逞这个强，而是有一位朋友，他用实际行动教会了，做人最重要的就是说到做到，讲良心。我也不知道我能不能撑得住这几十万张等饭吃的嘴，但是我知道，能撑一天，就得多撑一天。那你那位朋友是谁啊？说来也巧，我跟这位朋友算是神交，从来没有见过面。啊？李三，这是你，刘畅。Here, come. I brought this for you. Oh. Yeah, please. Where are there just you guys? Where are Miss James and James? I'm asking you. Where are they? 照这么说啊，我大豪帮还托过你这位朋友的福啊，要不然当初的乘客啊还无法上岸。日后要是找到这位朋友，一定得好好的把我介绍认识一下。没问题，日后一定介绍给三爷认识。马老板，来。可以了吧？一共5份工钱，2斤半米。夏少，货我都办完了，你要说话算话。放心，我说话算话，一定会给你的。
从底下钻过去，就是你的。大家时间都挺紧迫的，你说呢？转。夏少，看这位老兄的年纪，也是有家有口的人，拼死拼活干这么多活，也是为了家里人能有口饭吃。我不清楚你们之间有什么过节，没必要太为难人家。子霞，没听到马老板的话吗？谢谢你啊，三爷，走了。哎，慢走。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鼓奏你心中的那些人。我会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声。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雨。